嗨，大家好。这个影片呢是要跟大家说明如何为你的网站安装 Google 分析系统。那首先呢，我们先登录网站。那登录之后呢，请看右侧这边有个系统的小图示，点一下。这边你可以看到一个站长工具，再点一下。进来之后呢，往下拉，你可以看到一个Google 的一个追踪程式码工具。我们等一下就是要来安装这个部分。目前它是这个栏位是空的，然后这个功能是未启用的。好，那我们先开到这边，然后接着呢，你需要有一个 Google 的账号也就是说你需要有一个 Gmail 因为 Gmail 等同于一个 Google 的账号。好，接着我们到 Google 的搜寻列这边输入 Google 分析。好，搜寻出来之后呢，第一笔就是 Google 分析的这个工具。好，那我们接着点进去。点进去之后呢，它现在要你用一个Google 账号来进行登入。我们找一个没有装过的如果你的 Google 账号从来没有安装过 Google 分析的这个工具的话，你会看到这样子的画面。那我们就按这个按钮就开始来进行安装。那进来之后呢，我们要先建立账户。第一个就是打账户的名称你可以随意的打，只要你可以辨识就可以了。我先随意打一下。那这些都不用去变动，接着按下一步。好，您想进行什么评估？当然是选网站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要把 Google 分析装在网站里面。再按下一步，网站的名称就看你网站的名字是什么不一定是公司名称而是你的这个网站的名字。网站的网址，如果你的网站有安装 SSL 安全凭证的话，那你就可以选这一个如果没有就选第一个。好，那我假定我们的网站是有安装 SSL 安全凭证，那我们就选这个，然后把我们的目前我会打一个不存在的网址就是测试给各位看的。那到时候您在安装的时候记得打自己的网址。好，那产业类别选一个时区预设是台湾，那我们这边就不做变动，然后接着按建立。那按建立之后呢，它会有一些服务条款的合约需要我们做勾选同意。那当然是一定要同意不同意的话就没有办法使用，没有办法安装这个 Google 分析的服务最后就按我接受。这个部分呢，直接按储存就可以了弹出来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先选不用了。好，刚刚我们执行了一些动作之后呢，最后它产生了一个全域网站代码其实就这个部分。那我们可以把它 copy 出来。那 copy 出来呢，不是整个贴到网站里面你可以开一个笔记本档然后把刚刚 copy 出来的这个语码贴在这边，然后呢，再把这个部分单引号中间所包含的这个部分呢，再 copy， 然后再到我们刚刚网站的系统站长工具里面所找到的这个追踪程式码，把它贴上去。接着这个启用的部分把它选成启用中，最后再按储存那我们的 Google 的分析工具就安装完成了。那安装之后呢，必须要大概2天1到2天它才会开始产生报告。所以说你现在如果去点选你这边侧边有一些可以看的一些资料都会是空的你可以点看看。好的，希望这个影片呢能够顺利的帮助你把 Google 分析工具安装完成。好，谢谢大家。